Some people spend decades repeating a simple spin, preparing for a few minutes of perfection on it. Some rehearse countless times just because of their love and passion for the art. They all have one thing in common. They are all just waiting for a chance to take their place in the spotlight.刘老师，我听您演奏这么多遍雪花，我一直有一个问题想问你，请问你有没有见过真的冬奥运动员、冬奥冠军？真人吗？真人。冬奥运动员？真的没见过。我想想啊，最近韩聪应该是在北京的。韩聪？韩聪就是花滑的那个韩聪啊。对，您喜欢他吗？喜欢，喜欢。韩聪，来给咱托举起来。好呀，好呀。但是今天我真想邀请他来，因为我觉得他也是没见过您演奏雪花的。是，那给他邀请过来，好，咱们一起玩玩。太好了，我给他打电话。好的。喂，聪哥，嘛呢？我这备课呢，看着冰鞋备课呢，下学期课还没备出来呢。哎，我今儿可给你找了一个好地方，这地方绝对能给你带来点备课的灵感。给你发个地址，来呗。啊？聪哥，哎，来了来了，老师，今天。知道带你来干嘛吗？来带我看演出啊！我带你备课来了，这是怎么备课啊？我跟你说，我今儿给你准备了一堆厉害的人看演出。我就问一句话、你自己练过乐器没有？你不是让我去演吗？你先别问，我现在回家来得及吗？来不及了，走吧，我都等着了，就是一起吧。好、今天绝对绝对给你安排的好妥的。那么今天我把韩聪老师变过来了，是因为我们又谈到了雪花，我们冬奥会的。曲子，其实我刚来的时候，我还看到了，管弦乐团也有那个冬奥会的先进单位的表彰的那个牌子，我们单位也有，因为我们当时是承办了北京冬奥会和冬残奥会的英文的官方会刊。我们国家大剧院管弦乐团担任了这次北京冬奥会的全部的音乐的录制，然后我印象特别深，我们在大剧院的录音棚里面录了很多天，包括排练，然后修改谱子，一直到最后把音乐呈现给所有的。中国人民、世界人民，然后在冬奥会的开幕式上以及冬奥会的进行当中，听到了我们演奏的这些音乐，我们觉得非常的自豪和光荣。对韩聪来说，北京2022真的是太重要了。两年之后了，再听见雪花的旋律。我不知道你啊，我听见了，我反正鸡皮疙瘩就起来了。我肯定的，雪花那个音乐非常非常的让人觉得很美妙。刚好那段时间，我记得开幕式就是正月期间，我跟家里人就一起在看，对运动员的敬佩之心更多了。今天我们还有一个外国朋友在这收麦。How long have you been in China? I have been in China for 12 years almost. 12 years almost.Yes. So you actually are local people already. Well, 差不多，差不多。Yes. 那么是不是今天把韩聪请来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得教教他这个雪花到底这个音调怎么出来的？对。那么让韩聪老师试一试。好，来吧。我拿你拿一个、哎，我拿一根，我试试啊。试试看，空气突然安静。对，哇，哎，可以啊，可以的。之前没两个，这边没两个。哎，可以，可以啊，可以，可以，可以，还能自己往下，太棒了。还有其他的乐器你想试试吗？来，上难度了，今天是挑战的一天哈。好 ，OK。哎，好，刚记住这个手势。对，五弦，这个很专业，很标准啊。好 ，OK。然后我们从这个弦开始。
第一次尝试，天才，肌肉肌，我刚刚那个太帅了啊，沉醉在自己的音乐里。我们回来，是该死的受缚音，一定要把它弹对了。我们现在呢，就是大家合奏一下，好啊，雪花。我们俩你看，专业乐器。我刚提琴要合奏啊，要合奏，对对。今天其实刘老师给我们准备了一些我们俩是能用的乐器，你选一个吧。你来吧，肯定沙沙。我肯定是沙锤了，我觉得这个比较适合我。这还有个手指镲，手指镲，好。Amazing，Unbelievable。其实不管是对于音乐家来说，对于运动员来说，我们其实都有一个上场的这么一个过程。所以，当聚光灯打开，当你们从幕布后走出来，向你走到冰场之上的那一刻，往往自己内心是一种什么样的感情？我觉得我们可能韩老师应该都差不多，我们这些感觉。老话叫“台下十年功”嘛。台上一分钟，其实运动员跟我们演奏员有很多很相似的地方，对专业的这个坚持和这个突破上，看见他们站在最高领奖台上付出了那么多心血，对于演奏者来说，我们也是时刻在内观自己的。我今天和刘老师刚见面的时候，你知道他有一愿望，你知道他特别想体验被托举的感觉。对，因为我看您在冰场上托举人，他都特别轻松。托举动作还是挺难的，其实我觉得啊，一开始因为你没有突破过，你也会发现你到这儿举不起来了，然后随着你能突破了，举过超过头，然后这个肘关节完全伸直之后，你会发现哎呀我能控制了，哎不错了，然后再接着你要旋转，这只是在陆地的过程，然后你再把它移植到冰上，然后你会发现这个动作需要加难度，需要有等级，需要有质量，需要速度，这些东西，然后你会发现越来越难，然后直到最后你完全掌握了。反正在我滑冰的整个过程当中，我觉得托举相对来讲会简单一些，但是随着伤病也还是出现了一些问题的。对，在我看您那个表演的时候都不是一个比赛，在我来讲，对我们真正看到的是一门艺术，觉得很多的是共通的。我觉得我更偏向于，如果这是一场竞技比赛，我会把它当做竞技比赛，我留半分的清醒让自己，我让知道下一个动作该做什么。但是如果要是真是一场完全的表演的话，我会更加投入，让自己把它当做成一场表演。啊，对，你们有专门的那种表演，有一些那个 gala show 这种。对 对, 对，还要 cosplay 一下。以前有 call 过这个《植物大战僵尸》，模仿了一小段。You have to love what you do, and moreover, you need to be gifted as well, and of course, you need discipline.You need to focus on your activity to reach this kind of excellence in what you do, especially when you are pointing to do your job among the best of the world. I think this is those are the three components necessary to develop a career. Okay. 那么看看时间哈，我们其实坐在这儿，其实距离新年就是越来越近了。是的，新年一般回家。得做点什么，吃点什么。过年肯定是吃饺子，因为我是西安人，然后全家人团聚在一起。说到饺子哈，我们韩通老师真真正正的专家。为什么这么说？其实韩通老师现在家里其实是有一个饺子店的。家里有饺子店不代表我是专家。所以去年回家包饺子了吗？下饺子、煮饺子，时间每种馅儿不一样，我发现还是一个挺复杂的过程。然后挺累的啊，从早站到晚，然后现在体会到家里的阿姨们啊，还有妈妈们他们的不容易啊。那么毕竟今天坐在这里面的三位都是音乐家，我们用音乐来表达一下对新年的感受吧。我们看看能不能三个人接力把我们的这个新春的这个歌曲演奏出来。好，刘老师先开始。好，咱俩酸了。你们也可以接。咱俩就别接。你们这样，我们敲的时候或者是我们演奏的时候，你们随时有感觉可以随时。对， freestyle 一下。
最后，让我们一起祝大家新年快乐。开心吗？今天开心，今天最开心就跟他们玩这乐器。其实这会儿咱俩出来了，再过几分钟他们就该真真正正的化妆换衣服上场，看着他们又要上场，自己有没有心痒痒？回想到自己快要上冰场那个上场的感觉。我经常会看自己的比赛视频，然后也会看到曾经站在赛场上的自我，然后能看到跟搭档一起去在赛场上去争金，然后整个过程其实还是看一遍，还是会觉得非常的热血沸腾。马上新年了，新年有什么新愿望呀？新年希望能够自己还是秉承着自己的初心，为花样滑冰事业而继续去奋斗，也希望在教育岗位上能够去更多的做好自己的育人工作，有机会可以把学生们带来体验一下，特别是花样滑冰这种确实和音乐的关系特别是应该带他们多来这些地方。对对对，我们刚才问了说打击乐还有这种专门的课程，然后提升他们的这个对于节奏感的这种认知，我觉得这就非常非常的不错的。下次得跟着韩老师一起来大剧院敲锣打鼓来学习，来一个敲一次锣一个学分八十敲一次八十。其实刚才咱坐那聊的时候，我就一直注意咱这后头有俩大锣，所以这锣也算是乐团的传家宝了，是吧？传家宝，传家一直传下去。因为毕竟要新年了，我想给聪哥一个机会，您今天把这个锣敲多响，咱们就对大家的祝福就有多高。这响吗？这其实想不想看人。来吧，那重任，重任，来一下，来吧，来吧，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新年新气象，绝对这一下，明年每个人都会很幸运。